我们等一下就开始啦。好，我们准时8点，现在直播开始。各位 FB 的广大朋友，大家好。今天来跟各位介绍刚毅铁书，刚毅铁书，刚毅铁书。为什么叫刚毅铁书呢？在7年前，我有一个想法，想要自己来创作一点东西，但是其实也没学过什么自己开铁工厂，所以就试着用焊接的方式来写字。小时候有练过一些书法，但是小时候练都是练楷书，所以我也只能写楷书。那开始琢磨用焊接来去写字。那这个东西呢，我一个好朋友，石雕艺术家郑红兰老师帮我想了刚毅铁书这个名字，刚毅铁书这个名字，所以我现在就用刚毅铁书来做这样子一个名称，然后我来开始做一些类似这样的创作。做创作不敢讲，应该讲说只是说练习，一直反复的练习。那我相信大家对书法来讲，可能都知道，我们的书法有一个永字八法，点、横、竖、勾、提、弯、撇、捺。那这个部分我在下一次我们直播的时候，我们可以在工厂直接焊接我的方法，也类似这样子运笔的一个模式，来给各位做分享。从当初刚开始写，基本上应该这样说，用 CO2， 我是用 CO2 的焊机器再下去写，用 CO2 下去写，我们用的是实心焊棒，实心焊棒焊起来的效果比较能够凸显我们一笔一画产生的那个运笔的那个纹路，这样下来。那当初刚开始练的时候，我最早先练的是一个佛字。那为什么这个字？这个以后再说。因为我们其实有时候在练字的时候，一定是练一些适合用这样子一个模式来去书写的一个东西。那刚开始呢，我写，我拿给各位看一下。刚开始写，我好像只是写字而已，这个只有写字的那种感觉。但是我想呈现的呢，是一种书法的感觉，像写书法的感觉。所以我后面就开始自己琢磨，在调整我的运笔，那个笔触的运用各方面，我就开始琢磨，我要如何把它写成有书法的感觉。那这个是有点，这个是笔画比较细，有点像那应该讲我们以前书法家有那个柳公权，颜体跟流体，这个有点像流体。那后面呢，我就开始把笔画放出，放出有一个好处就是，其实焊接是用堆叠的方式，那这样笔画变粗的时候，它那个感觉呈现的感觉会非常好，会非常好。那因为第一次直播，所以我现在的设备我也没有办法看到说有多少朋友进来，还是都没有人进来，这个我没有办法看到，也没有办法跟各位回应。可能我事后再跟各位做回应，请各位如果有什么建议给我的话，也可以留言，那记得帮我按赞、分享，还有追踪。那基本上我原先在写这个东西的时候，因为我想呈现的效果是比较细致的，
我那时候感觉需要细致，所以我就去打磨，打磨抛光，然后再去做其他的表面处理。这一块是镀钛处理，但是因为打磨的关系，所以那个字本身那个焊接的那个纹路就已经被磨得平整掉，那个感觉失掉，所以我尔后可能就会用黑铁直接焊接写字完之后，然后我就不再做打磨的动作，维持原来的感觉。因为这打磨完之后，你只是看到这个凸出来的这个部分圆滚滚，你看不出这个焊接的那种纹路。基本上焊接的纹路，你如果明显的看的话，应该可以看得出一些线条。比如说像这样子，像这样子，它会有一些线条。那个我们焊 CO2 焊枪在走的时候，它会有一条纹路会跑出来。那这是原先早先的一个模式啊，甚至电镀的时候，我也电镀这个红色，希望能够呈现不同的效果。那之后呢，我有做了其他的尝试，比如说把它买了一个框，做成这样子一个模式，把它切成八角形，这样做一个呈现。甚至我可能去电镀完之后，我整个喷漆，想要看看整个效果。当初喷的是这一种雾面的漆，这个因为可能是漆的部分那个附着度的关系，因为没有办法再喷那个底漆啊，我这样附着度敲到的时候，这个电镀的面就跑出来，电镀甚至我还疯狂的一个做法，我当初电镀完之后，还去贴金箔。看看贴金箔之后，它感觉的呈现的效果是怎样？这个是效果的差距啊。那一般来讲，我写这个字，最小的字，我觉得大概像这样子会比较好，来去做操作。因为我用的焊条是 1.0 的实心焊条，这样子的字最小是大概这样。那我最大的字大概像这样。这块板大概30公分乘30公分，30公分乘30公分。这块板我是黑铁板，然后我喷了一个这个浅蓝色的底，然后这个字呢，我再用这个底沾黑色的墨，还有黑色的漆，把它漆上去，呈现这样的一个效果。但是这样的效果其实真的也把原先那个焊道的效果都遮盖掉了，比较没有那种感觉。那比较有感觉的呢，像这一块当初我在练的时候，就是写一写，觉得这几个字我写起来蛮顺的，那一天的手感不错。因为其实一直以来这样子练，你要长时间练到一个程度，你大概可以写到一定的水准。但是你要写到自己能够满意，其实那一天的手感要好。整个笔触整个手感能够呈现出来，那这个我觉得还不错，所以我把这块板留下来。那留下来呢，我就把旁边的这个底都漆成黑色，然后保留字的原状。以后我大概会走这种风格，甚至底部漆这个黑色也省略掉，然后直接上面去处理，看看有没有什么样保护膜、保护层的方式去做保护，避免它生锈。因为用黑铁粘，它一定会生锈。这个部分要跟各位说明一下，大家可以近看一下。其实这个焊接起来这个字的这个纹路是很漂亮的，字的纹路是很漂亮的。那原本设定8点来做直播，是想说比较安静一点，但是因为我们隔壁还是在加工，还在上班，没有办法，这一点请大家见谅。这是第一次直播，经验比较少，有什么不理想的地方，请大家留言告诉我，或者有什么想法，看到我这样子的东西有什么想法，也可以与我分享，跟我提醒一下。
那记得帮我按赞、分享。好，我希望我这个刚毅铁书这样子一个想法概念能够持续下去。那也欢迎各位好朋友对这样子一个做法有兴趣，可以来我工厂实地体验看看。我也希望说能够跟一些油画家、艺术家来做一些合作。那我分享我的专业的部分，来跟你们一起来去做一些不同样，看看有什么情况火花产生。因为其实油画、山水画我也都想尝试，只不过我没有这个基础。但是我会慢慢来学习，慢慢来练。也希望大家能够给我机会，帮我分享出去，谢谢，拜拜。